退大潮，赶海大军早早就来了，带你们看看真实的赶海能收获什么。波光粼粼，说的就是这个景象吧？咦，这里看了好几块生蚝哦，哎，这个可以吃。这个也是活的，想改善伙食都不行，最近就是亲口多，而且个头都不小。那样的来了，这个都可以。好，把手割红了。看到一个飞过来的，漂亮。又来一个。沙虫开眼了，婶婶叫我赶紧来挖沙虫。锄头挥一挥，看看有没有。这就是沙虫，学名叫方格新虫，营养价值很高，是北部湾的特产。沙虫分公沙虫和母沙虫，公沙虫的肉比较薄，母沙虫的肉比较厚。挖回去要把它里面那层都是沙子翻出来，一般用来清蒸或者煮汤、煮粥，晒干了卖的价格更贵了。这条好长啊，还不敢用力拔，如果拔断了吃不了了，都是沙子。今天的袋子是挖沙虫送的。这一块地都翻遍了。婶婶大喊了一声来帮忙，我锄头都丢了。哎呦，这是一条古鳝，婶婶挖沙虫不小心碰到它，它就突然钻起来了。这真网。这一片沙头只有退大潮才会露出来，一年当中能挖到的时间不多，所以这里的沙虫特别大。沙虫好吃是好吃，就是太费腰了。挖沙虫也要看季节，今天的沙虫藏匿的比较浅，锄头下去2-3下就出来了。挖断了。今天挖出了好几个蛏子，个头都很大的。发现没有，我挖沙虫为什么转来转去？因为你要顺着它的方向，如果锄头下的方向不对，它很快就钻走了。今天晚上终于可以换换口味了。发现一个蛏子洞，放点盐让它自己出来，像竹笋生出来一样。这个头真不错哦，要准备钻走了。这里有朵很漂亮的海葵哦，一起来看看我婶婶挖沙虫的高效率。有2条，她40岁，有30年的挖沙虫经验了。这里应该有10几斤哦。我的篮子也快满了。好的。涨潮了。今天最大的个头，看看海上的落日多美啊！一大桶沙虫，每个人都满载而归，把沙虫洗干净。这季节的沙虫真的是白白胖胖的。沙虫大王，
你攞嚟買啦咋？呢度有10幾斤啦。装了一桶海水上来，婶婶家的沙虫已经晒干了，就这样放进嘴里嚼也很清甜。把沙虫带去姐姐家煮宵夜吃。翻沙虫要用淡的盐水，让它泡在水里翻，不然它会发硬，就很难翻开。这样就已经是翻干净了，清洗一下就可以下锅了。捡了几个小生蚝，挖出来一起煮粥，放几条虾，还有车螺、瘦肉，沙虫全部倒进去，煮一锅浓浓的海鲜粥。海鲜，吃的就是一口鲜味。沙蟲的口感是又脆又甜的。有句廣東話點講啊？辛苦就嚟安樂食。